打呀！啊，可以走了啊，我们这边。5月的唐古拉山，暴雪、堵车、咳嗽不止，藏北之行能否继续？用有限的生命去感受无限的风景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二叔和7秒，欢迎来到荒野旅行频道。昨天从巴雍浪那又回到燕视坪，昨天晚上还是宿营在燕视坪，哇，实在是太难受了。这里海拔4650米，但是这个地方的天气呢非常的多变，每天的晚上都要下一场雪。给大家看看现在燕视坪的街景。昨天晚上睡的真的是稀里糊涂的，一个晚上就没怎么睡着过，所以今天早上一早起来吃了个早餐，继续往唐古拉山方向。因为这2天这边都下雪，刚刚从高德地图上看了一下，唐古拉山大堵车，因为山上积雪比较厚嘛，然后109国道上大车特别的多，但是也没有办法了。这个地方海拔高，它虽然没有上5000米嘛，但是是整个青藏线上住宿最难受的一个地方，我感觉比五道梁还要难受。7秒呢，现在去上厕所。趁这个机会呢，我谈一下我2次走这个青藏线的感受。我第一次走青藏线的时候呢，从格尔木呢一天直接干到拉萨，那时候是2010年，那时候年轻啊，年轻了10多岁，精力特别充沛。然后当时也是带着氧气瓶，所以呢感觉上面呢还好。这一次呢因为是年纪大啊，你看我这个咳嗽，然后走的就比较慢。我昨天晚上呢从巴雍浪那出来住在这里的时候呢，一个晚上都在咳嗽，特别难受，然后感觉喘不上气来。所以109国道还是建议大家呢下高原行上来呢还是尽量不要选择这条线路，因为海拔上升太高，从2900米腾了一下就上了4500米以上，然后就一直路就没到那曲之前都没低过这个数，太难受了。今天呢我想呢赶到拉萨，看看能不能赶到。山小不小？这几天燕视坪都在下雪，每天傍晚天空都是乌云密布。高德地图上显示这一段路一直都在堵车，但是我们在燕视坪已经好几天，我的咳嗽一直不见好，还有加重的迹象，不能在燕视坪待了，必须到海拔更低的地方去。拉萨成了我们唯一的选择。本来我计划是从安多走吉祥措进藏北，这个计划只能暂缓了，到拉萨休息几天，缓解一下咳嗽的问题。离开燕视坪不过30公里，道路已经开始积雪，看来我们在巴雍浪那时，这里的大雪比可可西里还要大。而且109国道上大货车特别多，冰雪路面让大货车爬唐古拉山垭口特别费劲，一路上堵车不断，
大部分时间都消耗在堵车上。为了缓解堵车压力，安多往格尔木方向已经开始限流，使得我们往拉萨方向稍微好一些。越接近垭口，路面的积雪越严重，很多两机车都没办法爬坡，大货车就更加麻烦了。道路上到处都是抛锚的货车，暴风雪要能见度不到10米，我们也是小心翼翼的缓慢前行，生怕对面来车。这里距离唐古拉山垭口呢，大概也就是4-5公里这样子。然后我左手边呢就是去怒江源的，但是今天的天气呢，真的非常非常的糟糕。这个从下面那个唐古拉山兵站一直到唐古拉山垭口呢，延绵得20多公里，全部都是大车，堵得特别厉害。然后周围呢全都是白茫茫的一片。然后呢，去怒江源的话呢，还要翻一个垭口，那个垭口呢跟唐古拉山垭口一样，5000多米。所以呢，这一次呢，因为这个天气实在太恶劣了，这个时候翻过去呢会特别的危险，所以这次我们就放弃了。我们以后有机会吧，好吧？好，安全第一。这里距离唐古拉山垭口大概就是3-4公里。走了。这里距离唐古拉山口还有1公里。整个109国道都是红色的，外面狂风暴雪，不知道前面堵到哪里去了。可以走了。一条路，落叶无尽，走过我，走过你。我想问你的足迹，山无言，水无语。不知道哎，这个小奥拓应该是啊，估计是雪下走的方向。对。5231米，这人呢？人可能到屋里去了。你看这自行车是谁的？这自行车是谁的啊？这自行车放可能好些天了。嗯。是不是到那个屋里去了？但是我觉得到屋里，他应该把车也搞屋里去。太厉害了，我觉得。反正好些天了，应该。哇，太大雪了！哦，回去了，太冷了。这边啊，傻的真的是，那边。
下去也就2分钟就冻透了啊，太冷了。鞋上都是雪。今天早上从燕石坪到唐古拉山口就走了快哎呀啊！从燕石坪到唐古拉山口今天就走了4个小时，然后下山就是积雪，然后路面结冰非常厉害，估计今天只能到安多了。因为这个路特别的滑，一路上大货车都停了一路哈，慢动。然后小车呢也走得非常慢。出发。应该没有。唐古拉山安多一侧居然是晴天，但是一点也不妨碍大堵车。无人机航拍下，堵车的长龙看不到尽头。在海拔5000多米的山上，唐古拉山一片白色，就是戴着墨镜也感到刺眼，再是咳嗽、高反头疼，让人无比煎熬。恩怨翻腾不休，听有苍生笑我痴梦，逍遥不苟，山河漫漫游。残花待雪中，心事如风，铁马轻骑歌颂，肝胆万山重。飓风霜雨酒，斩断了数十年头。一夜东去，青丝到白首。堵车让人很崩溃，因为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走，寒冷、咳嗽、高反，让每一秒都显得很漫长。刚刚从唐古拉山垭口下来，已经堵了有40分钟在这里。前面呢还是一条长龙，貌似呢有一台车，大货车爬一个小坡爬不上去。然后现在呢，两边都堵得死死的。好些到安多也挺高，4700米，到那去会好一些。当我们赶到安多县城，已经是下午5点多。从早上9点到下午5点，我们终于到了安多县城。先弄点吃的吧，今天一天饿死我们了。走吧。今天搞了个硬菜啊，奢侈一把啊，要半斤手抓羊肉。今天确实是很难受啊，在山上，特别的，又饿又累又冷，海拔那么高，还海拔很高，而且呢是在5200米，是堵了差不多3小时。那段堵的时间长，对吧？就是刚翻的那个垭口下来之后，5200多。那所以说那一段最难受的。不过还好，下来了有美食。我整个大的吧。对啊。怎么样？可以。是吧？是不是也很解乏呀？对啊。吃那个都感觉这人都显精神了。我还要个牛肉汤。对啊，喝点肉。确实不错。舒服。刚在安多吃完晚饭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安多的海拔4700米，我在安多住过好几回，
每一次呢都觉得非常的难受。所以呢，我们赶往40公里外的那个叫扎仁镇，那边的海拔呢4600多点，第100米也是100米啊，会好一些。这一天呢一直在4600米以上，真的把我们2个人整的特别难受，真的是待够了。现在是晚上的8点40分，我们赶到了109扎仁公路停车区。今天晚上我们就停在这里了，明天赶到拉萨。来看看我的车，从唐古拉山下来，整一个底盘全部都已经结冰，底下挂了一层厚厚的冰。经过1夜的煎熬，我们踏上前往拉萨的旅程。西藏的交通日新月异，从纳曲上高速一路狂奔，我的咳嗽越来越严重。3600米的拉萨本不是此次西藏旅行的计划内，但是为了身体，不得不临时改变行程。这是我第6次来到拉萨，如果大家有兴趣，我会单独拍摄一期我们在拉萨闲逛的日子。下一系列，我们将从日喀则走南木林到深扎，继续我们的藏北之旅。关注2叔和7秒的荒野旅行频道，我们的旅行还在继续。